心肌梗塞以往多发生在年纪大的患者身上，但日前在新北市有一名38岁的壮年男子，因为长期抽烟还有家族病史，身体突然出现了胸闷、剧烈咳嗽等症状。送医之后，他才发现竟然是罹患了心肌梗塞。 心肌梗塞不再是老大人的毛病。新北市一名38岁正值壮年、从事汽车美容业的张先生，身体出现胸闷、咳嗽的状况，以为只是感冒，拖了2、3天不见好转，反而更严重，赶紧送往急诊，一度呈现昏迷状态，情况相当危急。 张先生的右冠状动脉出现明显阻塞，医院花了60分钟紧急打通血管，心脏功能才慢慢恢复正常。追溯患者病历，除了患者的父亲曾经有家族病史外，最主要的原因就是抽烟。 心肌梗塞有越来越年轻的趋势，医生提醒，除了罹患三高的病患要特别注意外，一般人也应该避免抽烟、肥胖等危险因子。一旦有胸闷症状出现时，就要提高警觉，尽速就医。人间卫视由凯如高嘉祥新北市采访报道。